恭诵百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祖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都孝子，今显贤臣几孝廉。积薪学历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出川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言。其乎人间不是孝，唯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你共难。无路皆有孝之德，天将孝子定眼观。人人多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缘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幼若孝来幼若贤。引得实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弘人就欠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欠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言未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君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轻盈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贵如上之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恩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宰孝夫大宰孝，孝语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人颠倒颠。练得10遍千个孝，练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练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亏轻。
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映正好山胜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。验证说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迎雷震开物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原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眼中续，本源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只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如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魂魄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眼红华显神通。得己造极遮日夜，夺顶三罗七宝星。为镇北方为帅首，只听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佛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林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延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个手。1扣，再扣3扣，4扣5扣，6扣7扣，8扣9扣10扣手。恭诵百孝经第2遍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今贤臣几孝廉。尽心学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书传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为言。其夫人间不是孝，唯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你共难。
无路皆有孝之德，天将孝子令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仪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边能尽孝，有了孝来又乐贤。你得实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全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弘仁就欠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法孝欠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言未孝，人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祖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爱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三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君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轻盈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除往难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贵干。羊羔贵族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孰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在孝父大在孝，孝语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人颠倒颠。练得10遍1000个孝，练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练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点花印证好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里，大正四川黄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银雷震开物极谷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义县，周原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系，本源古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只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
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宝石灵童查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舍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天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济学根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得体造旗遮日夜，头顶升楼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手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弥勒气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周胡南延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元众，凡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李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正二，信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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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文师德，感谢各位点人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或许就导读到这里，谢谢，祝大家晚安。谢谢王务领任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领任还有前贤们一起诵经，晚安。
晚安。晚安。感恩啊，护领认慈悲啊，感恩啊，护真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大家晚安。对，晚安，晚安，点传师哦，各位领认，各位护领认，各位晚安，晚安。各位坛师，各位讲师，点优秀的传前师晚贤安，大大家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吃瓜晚安。简经理晚安啊，感恩。晚安，晚安。前贤们神领认晚安，黄领认晚安前贤们晚安。